李晏殊喝得烂醉，倒在了街头。有洁癖的顾承泽要高秘书背晏殊上车，而高秘书却因为要去陪女朋友过生日而逃之夭夭了。顾承泽觉得把喝醉的李晏殊就这样放在马路上不安全，善良的他还是战胜了自己的洁癖，将晏殊抱上了车。问不出晏殊的住址，顾承泽只好把他带回了家。第二天，顾太太来到了公司，看到顾承泽脸上有伤。高秘书直言，顾总脸上的伤是在酒吧被人打伤的。顾太太听到这里，将顾承泽一顿数落。他这样的身份出去打架，如果被小报记者拍到了，是会给公司带来不良影响的。顾太太来找顾承泽，还有一件更重要的事，就是要他找到顾景云，慢慢引导他接管公司。顾承泽告诉顾太太，自己已经想到了好办法，想要让景云走上正轨。解铃还需系铃人。高秘书听到这里，立刻用咳嗽打断了他的话。我已经有计划，请您多给我几天，请您放心。什么计划？此话说，心病还需心药医，解铃还需系铃人。我已经找到景云的心病。对不起，董事长，我昨天加班到一点，回的时候着凉了，今天早上起来头昏脑胀，浑身发热，而且还咳嗽。感冒了就去医院，传染上别人怎么办？啊，谢谢董事长的关心，我忙完手上的工作，立刻就去。景云的事就等着看你的结果了，不要让我失望。慢走，董事长。他知道绝对不能让顾太太知道李晏殊又回到了顾少的视线里。高秘书的打岔倒是派上了用场，顾太太没有多问便离开了公司。